美股呢，三日四大指数重衰，今天台股一开盘就急空下杀超过千点，而最低一度失守21000点的大关，不过随后跌幅收敛。今天台股全指股全面走跌，台积电开盘重摔47元，一度失守900元大关，而联发科跌破5%，鸿海、联电等也都跌破2%。不过台股跌势趋缓回升，目前台股下跌超过850点，指数面临21200点的保卫战。接着，转换焦点，持续带您来关注金华城弊案的最新进展哦。民众党主席柯文哲被北院裁定无保请回之后呢，检方昨天提出了抗告，而检联根据柯文哲的政治现金假账破口呢，一路清查了柯家相关的金流，就发现呢账户还有千万的不明账目。而今天就被《镜周刊》爆出，在2020年4月的时候，柯文哲他曾经给前副市长彭振声一张便签。上面就写着呢，他们的结论是什么？原则很简单，公务员不坐牢的便签。那么如今呢，这张便签现在也变成了一个关键的证据，恐怕呢会成为压垮柯文哲的最后一根稻草。拿里面的资料去编故事，在这两天当中，可以说是极尽压迫跟凌虐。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卷入金华城案，日前被裁定无保请回，怒批检方拿资料编故事。但柯文哲现在疑似又被检方查获近千万不明账目，当初写给时任台北市副市长彭振声的便签也遭查扣，上面写原则很简单，公务员不坐牢。根据《镜周刊》报道，检方不仅又查获柯文哲近千万不明账目，更查扣柯当初给彭振声的便签，贴在金华城容积率与楼地板面积差异比较文件上，上面写道：“图彭副，他们的结论是什么？原则很简单，公务员不坐牢。”而彭振声将文件转交给都发局，都发局还表明，恐难以说服社会大众。可能引发外界怀疑本府图利金华城，显示柯文哲不如他所说的不晓得金华城容积率，而是早就知情。如今北检提出抗告，详细案情仍待调查厘清。北检在昨天下午提出抗告，高院预计是今日裁定。那面对今天周刊又爆出来说，2020年4月的时候，柯文哲有给前台北市副市长彭振声一个关键的便签。对此呢，柯文哲今天早上出门的时候并没有多做回应，只说要召开记者会再来讲。是因为你亲笔交办金华城，现在还写爆出说写便签给彭振声，就便签这件事情。没有受访哦，谢谢。北检要求退休吗？怎么看你们怎么看？你说还有支持者轻生？好，好了，我们再要安排记者会再来。记者会什么时候？而检联除了过滤柯文哲的账户，发现有700万元收支不符之外呢，另外查获柯文哲有超过1000万元的不明账目，恰好呢又查到应小薇索贿资金有1500万元的流向不明，这之中惊人的巧合呢，是否藏有玄机？目前专案小组正在调查当中。检联查出沈庆金透过集团旗下的8家公司分散汇款4740万元给台北市议员应小薇及其男友王尊侃控制的基金会以及格斗协会等等，遭控以捐款为名掩饰行贿不法。而应小薇随后找助理将钱领出，制造断点，立刻再把钱拿去支付房贷、卡债以及女儿出国留学的费用。不过检联发现还有1500万元的去向不明，是否流向公务员或是其他的议员，将会另外成立专案小组来追查重点。那么柯文哲呢，他今天上午呢是搭机到了花莲出席国民党立院党团总召傅昆萁母亲的告别式，而面对媒体询问说周刊报道检方查出了千万的金流，柯文哲则是低语说，他要是有千万金流那就好命了。查出千万的这个金流啊，会要解释一下吗？怎么看说北检被控告？
裁定，怎么说不担心重返羁押？你们后退要小心好不好？这里大哥，怎么先说荆州开放你们不是有，结果现在又说你们有关键证件？来等一下，在地人，你们是花莲家在地人啊？谢谢谢谢谢谢，有有点小心，谢谢你谢谢你，你要小心，我们要距离文中两百万交保，我怕你会跌倒。告嘉禾啊，何嘉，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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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柯文哲在2024年总统大选时的竞选总部财务长李文宗，也因为处理数千万元的政治现金假账案，涉嫌伪造文书等罪嫌。台北地检署在3号的时候，是以被告的身份将李文宗约谈到案，讯后预知李文宗200万元交保，限制他出境出海，并且必须要接受电子监控。回顾整体事件，柯文哲参选总统时开设政治现金专户，但在今年8月初遭到质疑申报专户款项支出与事实不符。民众党在8月12日举行记者会，说明内部初步的调查显示，会计师端木正因为来不及处理，擅自调节有单据的收支款项，导致错账情形。当时林文宗就表示，我在这里非常负责任的跟大家报告，我完全不知情。而台北地检署检察官唐仲庆与郭建玉14日指挥调查局兵分七路搜索，约谈会计师端木正以及木可公司负责人李文娟等6人，而李文宗则是以证人身份应讯之后获得请回。如今检调根据查扣的账册与单据，厘清金钱流向以及柯进总报账程序之后，怀疑曾经自称完全不知情的李文宗也涉及不法，因此在9月3日改以被告身份展开二度约谈，讯后预知李文宗200万元交保，限制出境出海，而且必须要接受电子监控。这个金华城案是持续延烧，但您看到的是有周刊就爆料呢，因为沈庆金他是习惯以电话来联系公司事，那么呢连检联呢他们在监听之后呢如获至宝，就发现了像是应小薇他本人呢常常透过电话来痛骂官员，他的助理吴顺明也经常向基层公务员来施压，而检方他们在靠着监听也找到了关键的证据。根据《镜周刊》报道，检联从今年6月起就监听沈庆金等人，发现沈庆金有个习惯，那就是喜欢讲电话联系公司事。专案小组不止查出沈庆金与吴顺明在8月1日有短暂的通话，沈一开口就先骂了一串三字经，急忙下令要吴针对越吵越热的金华城案找人开会来寻求解决之道。但是当检方侦讯两人此事时，两个人都否认有联络。不过因译文明确，两人遭认定有串证之嫌，成为了收押的关键之一。